跳得住呢？啊，跳下去，我的买的一件。哇，可以了，我还在照的，拉过来，我还在照的呢。哇！哎呦，完蛋了，救命了，快点！哎呀，我的天哪！不知道哪个菜根啊，那天把我拽那个视频给我传网上去了，这家伙地球人全知道了。我儿子儿媳妇把我软禁起来，辛苦我这逼老婆，我从床上跳出来，还说我逞能，人家都看我看的，我到底是逞能还是真能？我牙都得掉了，我